是能不能唱一首歌？今天一个值得高兴的事情嘛，对我来说也是个很好玩的一个事情。前段时间不是送那鸵鸟到中线吗？看到那个黄牛，结果现在找了一个朋友要跟我换一下黄牛，我拿5个鸵鸟跟他换一只小黄牛，现在就装了，就去赶紧去把它换回来。昨天他跟我说换，然后我一直就心里面一直想着这个事情，然后一直就哎呀睡不好啊。好了，今天就去换了，现在装鸵鸟。五个已经装好了，去换一头黄牛。咱们到了，听到牛叫了。哎呀，我也听到了。哎呀，我也听到了。我这个羊就你这里有山吗？我那里没有山。太轻松了，一天24小时都在。哎，我知道，我那里没有山，他跑去吃人家花椒啊什么的。上哦。啊。哎，哇，牛！大牛！不，没事。你看这么多大牛。哦嘞，因为大的牛还有脚，它不会带装肥的。大牛，这够大了吧？对。啊，那小牛是你杀的，他杀的吗？杀的小牛。哦。还可以，这里面看着好小。老乡。哦，福建的生姜啊。你帮别人带吗？还是？哦，4度几，我还以为是。装的长绳缠一圈，然后从后方返回。帮我绑个牛，现在去学一下再绑。学一下再绑。双向拉伸，收紧及整理，绳子成型了。当它受力的同时，无论是拖车救援、锁装定点。别动，不会绑绳子啊。100多斤，摸。大家好，吴总在日常生活中日常摸，下来，不要上去，摸。上面可是有刺。可以了，终于把这个绳子绑好了。对，你不要跳到外面去嘛，你怎么往外面冲干什么的？上来，真是的。5个鸵鸟，